用走来干嘛？这边呢？哎呀，没有水，没有水不会先去那边玩，那边一样会有啊。没啊，没几个。不会呀。哎呀，这样满呐。哎呀哎呀哎呀！因为这边本来是有石头的，沙子淹掉了。那后面那边也是一样，那个肉粽都平了。哎呀哎呀！哎呀，我来去那边玩。差不多就要走啦，你要走那么难哦。对啊，这边也不好玩啊。